知中大奖的消息之后，他根本没瞒妻子，只不过当时两人已经分居，所以呢，他并没有在第一时间告知妻子。可后来呢，还是跟他提过这事儿的。前两天也说苗叔的烟也耍了一下，他知我店没在表，把他烟中奖了，对吧？完之后怎么弄的，所有的账能还清了，想再能还。那在这儿呢，咱就解释一下了。孔芳这些年呢一直做生意，按他的话说呢，生意不顺，欠了600多万元外债。你看人家欠的这数也好，正好和那笔奖金啊差不多，这两顶了。我现在是没有房子，我现在我租的房子住的，我一直都租房子。我现在连房子没有，我有当时就是按正常的去推理，我有那么多钱，我肯定得全款去买呀，这是第一啊。第二，我还得再买一套房子吧。事到如今呢，孔芳对中奖这事儿并不回避，当然呢也回避不了，但是呢他却强调自己这笔奖金呢、全都还债了。这招好啊，你甭管中奖是在离婚前还是离婚后，你前期呀、你反正一分钱也拿不到。这边的还差不多了，还剩一样部分还没还呢，还有没还呢，还有因为咱再做点生意了，对吧？把那些带高利息的什么都给他还清了，还有一些自己很好的关系了，就说等一段时间再还一点。到现在咱都还有几十万块钱的外债都还没还清。为了证明这一切都是合理合法，孔芳还拿出了当时的离婚协议，里边除了女儿归女方，男方支付10万元抚养费之外，还有这样的内容：双方婚后无任何财产，双方婚后所有债权债务都由男方承担。随即呢，他又拿出了赵宇写的一份声明，内容大概是：我和孔芳生活至今，由于孔芳干工地、开厂、开饭店，所欠债务652万元，对上述债务我承认，所有债权债务由孔芳自己承担。时间2009年7月19日，也就是离婚的前8天。咱以为明明在外边欠那么点外债，那又搁哪来的给你买的房子，又给你的10万块钱？何况我不知道，他不知道，不知道中间离婚之后，他不可能说，不可能说600多万的外债都叫我自己来承担，我也不喊，我也不会说你愿意的，对吧？不能说，对吧？你光想这个房子给你买了什么，你就不问了。这钱呢，这600多万外债得我得自己还了，对吧？我当时要没有这笔奖金，我也不会去，我也不可能说就承认写那个条子，所有的债务由我来承担。得，事情到了孔芳这儿，来了个180度的大转弯。孔先生说了，咱俩共同债务652万元，奖金不过600万元，啊，还不够还账的呢。你看，作为一个男人，我有没有担当啊？啊，咱是不是个爷们儿？可赵宇说了，你拉倒吧，别给自己往脸上贴金了。